分分鐘都恨我跟他見面，我從來未遇。分分鐘都恨我與他相見，在路上我晝夜路上幾天，輕快的錦櫃飄上面。愛戀愛經驗，今天再發現，要他見一面，那份快樂太新鮮。我一夜失眠，仍知心裏面，問為何共他見一面，美麗印象似初戀。夢着那麼光鮮，那剎那結束已令我都癲，分分鐘都盼望跟他見面，濃密的時候從來沒遇，分分鐘都盼望與他相見，在路上跑，晝夜落上幾天。我愛你也獨屬於愛戀愛經驗，今天再發現，如共他見一面，那份快樂太新鮮。我一夜失眠，仍知心裏面，問為何他見一面，美麗印象似初戀。夢着自己，夢着那麼光鮮，那剎那結束亦令我都癲，分分鐘都盼望跟他見面，濃密的時候從來沒遇，分分鐘都盼望與他相見，在路上跑，晝夜路上幾天，輕快的錦櫃飄上面，我愛你也獨屬於，分分鐘都盼望跟他見面，濃密的時候從來沒遇，分分鐘都盼望與他相見，在路上跑，晝夜路上幾天，輕快的錦櫃飄上面，我愛你也獨屬於。谢谢，非常谢谢刘宇宁，刀光剑影，儿女情长都算是把好嗓子了。是的，直降福利，精通情谊，也都在我们的惊喜时刻里。而大家猜到了哈，第4轮惊喜时刻环节即将开始，这也是今晚最后一轮的惊喜大礼。朋友们，让我们马上进入